About that guala, honey got green like Papa. Rock City, spend dollars. Are you hoes weak? I be shopping at Chanel and Prada. Make it all disappear like Tada. Ooh, we hit the club, it's a movie. Your boyfriend stay acting like a groupie. He love it when I call him Papa. Girl, you a bum bitch. So if he broke, tell him Papa. Hasta la vista, baby, I'm ballin' you still.这是 Fit Me 的新款隔离，这款隔离我觉得非常适合冬天容易起皮的大沙漠皮，它里面的话是添加一点点的精华，所以上脸之后会有一点点的黏腻感，但是这种黏腻感的话是最适合上底妆的状态。底妆今天用到的是两款粉底，这款是比较深的肤色，然后这款是比较白皙的，把这两款一比一的混合一下，或者是深色的这一瓶量少一点，差不多是这样的量。上个视频有很多弹幕说我的底妆太白了，其实我是比较喜欢比自己白个度或者是比自己要亮一个度的底妆，像很多底妆产品它是有一定程度的氧化的，所以等你化完整个妆之后它会有一点偏暗。今天调了一个比较深的肤色，可能比我自己的肤色还要深一点点，因为今天这个妆的话小麦色或者是皮肤比较黄比较黑的女生去化会更加好看一点。在视频上这个底妆跟我自身的肤色差不多，其实现实里这个面部的颜色是要比我自身要暗一点点的，再等个五分钟到十分钟之后它会更暗一点。其实日常妆的话我还是建议大家选比自己白一度或者是亮一度的粉底，像上班或者是上学你不可能顶一个大浓妆，如果没有眼妆或者是一个非常重的唇妆去衬托让它照出来的话，你只能通过比较白皙的皮肤让自己看得更加精神。我的天，现实里我的脸已经比我的脖子要更深一个度了。今天的遮瑕我就要用到第二和第四个颜色，然后今天顺便把这一块区域给提亮一下，所以直接把遮的区域范围变得更大一些。化欧美妆的话是可以把眼下这些部分都给遮住的，因为在欧美的话它是不存在卧蚕这个东西的。再用笔的侧面把泪沟这里给补上，然后再把鼻翼旁边给遮一下。来定个妆用到的也是 Fit Me 的粉饼，这个粉扑去定一些局部的妆，就像这种小细节的妆还是挺好用的。然后这个粉饼它的柔雾效果特别的明显，你看这里抹过的地方跟这边对比完全就是哑光的，它是用这个圆珠笔喷在泪沟这个地方。刷下眉毛，今天这个眉毛的话要画的稍微挑一点，而且是带有一点点攻击性的那种眉形。好了，我特意拉近给你看我是怎么样画挑眉的，像我的眉形的话已经修的有一点点小挑的形状，也就是眉头是向下的，眉峰是向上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所以你们在刮眉毛的时候刮眉刀可以是这样的一个方向，一般眉峰的话只要抬起眉头这里就会有一个眉峰的形状在这里，所以你的眉峰的话就是在这下面，眉峰一定要比眉头高一点，整个人才会显得有精神。所以确定眉峰的话你挑起眉毛然后在这个地方定个点。还有眉尾的话其实不用像他们网上说的这样什么用眉笔这样三点连成一条线，眉尾的话只要比你的眼尾长要出来一段就够了。眉尾的话可以是跟你的眉头相水平线的，刚刚那边的眉毛忘记拍了。我画挑眉的步骤先是从眉毛的下端开始画，眉头往下，然后慢慢的往上挑，到下面这个眉峰的时候再往下画，到眉尾一定要手轻然后快一点，然后再来画上半段，也是从眉头开始往上，再往下。想要挑一点的话上面再把它画的挑一点，也就是上面的眉峰可以画的高一点，这样整个眉形就会变得挑一些。然后两边的眉毛要对比一下，一定要画的尽量对称，像我这边眉毛是偏平的，所以呢上面再画的上去一点，然后最后把眉头啊还有整个眉流给刷一下，然后这边的眉头再填充一下，
这次整个化妆的步骤和手法跟上期的视频也是差不多的，只有一点点的不一样。接下来的修容还有眼妆也是用到同一盘眼影，是这盘加州十二色。这个眼影盘真的无敌了，看着就非常的富贵，而且非常适合欧美妆。配色和摆盘依旧是泡泡的风格，先用这个颜色来进行一个修容。今天的修容的话不用太过于立体，然后这个颜色的话其实是有点偏橘调的，所以整个修容的话会有一点点感觉是黄色的，但其实修容的话是根据你整个眼妆或者是整个妆容的色调去决定是偏灰呢还是偏棕色调的修容。这次加州女孩的整个妆容的话其实没有那么的欧美风吧，更是一个混血的风格，整个妆容的话也比较适合我们这种亚洲女孩去画，差不多也是这样一个大概的轮廓，再把它给扫开。不要觉得这里扫不均匀，其实是需要耐心的。鼻尖这里最好是在顶端这样打一个阴影，这样会显得整个鼻头会更加翘一点，然后像这种明暗交界线的话可以斜着刷子把它这样子刷开，和眼窝这里把它带过去，连着眉头这个地方和眼窝，还是一样在这里扫一点阴影，再换个大刷子把它刷开。哦，我整个脸真的好土色，像土著人一样。接下来是眼妆的部分，看到我眼下的这些小细纹了吗？其实深色的粉底液啊，它更显细纹。先来用这样一个扁头刷，蘸取第二排的第二个颜色，一个偏黄的杏子色，来进行眼窝的打底。今天画眼窝的话，不是整个眼窝，而是沿着你的眼头和眼尾的这一块区域去进行一个打底。可以先把颜色给铺满，然后再进行一个晕染。像这种扁头刷的话，它就会更好的戳到这个眼窝的位置。再把下眼睑的地方也给涂上，靠下的位置也稍微把它晕染一下。再蘸取第二排的第一个巧克力色，加深眼窝，先把颜色铺在双眼皮的位置上。如果你是单眼皮的话，那就铺个一半的位置就差不多了，也就是这样，然后再把它晕染开。这个巧克力色的话是带有一点点的小珠光，而且是金色的一个小细闪，上眼之后还是蛮好看的，就有一点点的烟熏的感觉。所以要尽量加深双眼皮褶皱内的位置，这样整个眼睛会更加深邃一点。那还是一样，沿着睫毛根部去加深下下眼睑。换最小号的一把扁头刷，蘸取第三排的第二个最深的一个深棕色，来加深眼尾，慢慢的把它叠上去，然后还有眼头也加深一下，下眼睑也加深一下，眼尾这里画一个小的三角形，再换最大一个晕染刷把它给晕染一下。这次眼妆的话还是会有一个 cup crease， 只是这次不是在眼头，而是在眼皮中间的位置，还是一样用遮瑕在眼皮中间位置拉一刀，眼皮向上，直接中间的遮瑕画到刚才有印子的地方，它还是要有一个弧度和旁边给晕一下，就这样一个小小的位置就够了，这边也一样，真的非常的简单，这样两边的 cut crease 就已经画好了。然后呢，再换一把干净的扁头刷来蘸取第一个亮片色，把它摁在刚才 cut crease 的这个地方进行一个提亮。这样两边就提亮差不多了，刷一点点到眼睑下边中间的位置，再用刚刚蘸过最深的一个深棕色来把这个交界线给晕开一下，往里晕，也就是深色的地方往里面的珠光颜色晕，这样这个颜色才不会晕出去，差不多这样推一下就好了，加深一下。最后呢，用手指来蘸第二排的第三个亮片色，叠加在中间的位置，让它更 bling bling 一点，用小刷子在下面的中间位置也叠加一点。
直接来贴假睫毛，用到的是蜜柚丝的假睫毛，也是很适合新手，因为有一些睫毛的话它的梗非常的硬，然后就不容易定型，像这款睫毛的话就超级的软。像这种整片式的假睫毛，我也是最近经常画欧美妆才把它给练得稍微习惯了一点。假睫毛呢，我都是用手这样直接拿着把它捏上去的，先是捏眼部周间的位置，把它稍微摁一下，再捏眼头，然后再去把眼尾给贴上。我是这样一个步骤去贴它的，还是一样用眼线液笔在眼尾的地方画一条眼线，我比较喜欢画向上的眼线。眼头这里睫毛没有贴到的地方也稍微把它连接一下，然后我还在卧蚕的这下面画了两个小黑痣，我今天也来画一下。今天的修容的话需要狠一些，直接蘸这两个颜色把它叠加一下，下颌线从下然后这样往上推，这样这个阴影就会从下往上这样包上来。然后这边也刷过来一点，发际线一定要刷，最后来刷一下下巴。我逐渐画成了黑皮，我天哪，还是打一点点腮红，也是橘色调的，打圈的方式去打它。高光依旧是神仙高光，万花镜太空系列。鼻尖一打就真的完全亮了，这个高光来打鼻尖真的超级亮。带有一点点黄色的感觉，唇妆用到的是 MAC 的一支土橘色。今天的一个金棕色调的加州女孩妆就完成了。It's about that guala, honey got green like papa. Rock city spend dollars, all you hoes weak. I be shopping at Chanel and Prada. Make it all disappear like Tada. Ooh, we hit the club, it's a movie. Your boyfriend stay acting like a groupie. He love it when I call him papa. Girl, you a bum bitch. So if he broke, tell him papa. Hasta la vista, baby. I'm ballin', you still on the bleachers, baby. Be a boss ass bitch. I'll teach you, baby, yes, queen.